自以色列建国以来，和当地的阿拉伯国家一直处于你死我活的局面。埃及、约旦等阿拉伯国家也是面和心不和，但这丝毫不影响他们要把以色列弄死的决心。对于没有战略纵深的以色列来说，犹豫就会败北，稍有迟疑，国家可能就没了。为了把战火挡在门外，必须有一支行动迅速、战力强大的部队。这便是以色列国防军伞兵部队。如果喜欢本期视频的话，求观众老爷们点一个小小的赞。这就开始我们本期视频。以色列伞兵部队的前身是在二战时期英美空降部队中的犹太人，他们和大部队一起征战北非，反攻欧洲，还有一部分加入了英国的情报机关，空降德军后方，指挥地下武装对抗纳粹德国。在以色列独立战争爆发后，本古里安召回在二战中大显身手的尤艾尔·帕尔基，让他组建一支属于以色列的伞兵部队，在1948年6月正式成立。建立之初，他们的全部装备只有一架 C-46 运输机和帕尔基的4000顶缝补的二手降落伞。在这支军队中，有参加过二战的老兵，有纳粹集中营的幸存者，有军情五处的退伍人员，也有移民到以色列走投无路的犹太人和一些疯狂作死的冒险家。虽然什么人都有，但是帕尔基会将他们训练成一支为以色列而战的军队。因为训练器材的匮乏和人员的心理，发生了不少跳伞事故，打不开伞，伞打开坏掉的事情发生不少。中间以色列高层也曾经想让伞兵上战场，不过训练的太拉胯，放上去就是当炮灰，被否决了。1949年夏天，耶胡达·哈利接任伞兵部队的指挥官，他进行了大刀阔斧的改革，为伞兵部队注入新鲜血液，改良训练场地，组建跳伞指挥员培训处。后来这里演变成了以色列的国防军伞兵学校，还统一了伞兵部队的训练和装备标准。到了50年代，面对阿拉伯国家恐怖组织的行动，以色列采取了报复性的对抗措施，组建了一支反恐部队第101部队。多年后，这支部队被并入伞兵部队。此时的伞兵已经扩大到旅级，可以实施大规模的报复性作战。以色列伞兵正式走向历史舞台。1956年的西奈半岛战役是从伞兵对米特拉山口实施空降开始的。1967年攻占阿克萨清真寺，28个小时便告终，伞兵部队阵亡38人，埃及官兵阵亡则超过260人。之后，以色列和阿拉伯的战争，伞兵部队更是大显神威。受到伞兵部队传奇战史的感召，每年以色列招兵时想去伞兵的人是其他兵种的5倍。伞兵的选拔是优中选优，所以淘汰率极高。这些志愿加入伞兵的人会在2天内决定今后3年的去向。首先会测试他们的心理，看他们是否有勇气承担一名伞兵的职责。在测试结束后，还会把新兵的报名册还给他们，给他们30分钟做选择，走还是留。选择留的将会开始短暂且艰苦的训练。最后还有一个综合测试，通过测试后才算真正进入伞兵部队。成为伞兵部队的新兵后，还要经过半年的训练才会进入战斗部队。第1个月是步兵的基本训练，体能、枪械、地图使用、格斗、野外生存等。剩下的几个月是各种交通工具的操作使用，除了不让学战斗机这种大型飞机，其他的都要学。还有和其他部队的联合作战、昼夜袭击行动、全地形全方位作战和在中东地区能出现的所有武器的使用。从 AK-47 到 RGB 全部都要熟练使用。在结束这些基础的训练后，要进行1个月如地狱般的跳伞训练，完成各种跳伞考核才算结束，分配到战斗部队。之后就是按特长继续训练跳伞技术，低空跳伞、高跳低开、夜间跳伞。在学习这些之前，会被分配到士官学校进行培训，其中具有领导潜质的人会被选拔到军官学校，成为职业军人。毕业后，他们会在以色列国防军服役10年以上。这些并不代表着训练的结束，只要还没战死，仍在服役，训练就从未结束，直到他们退出现役。现役的以色列伞兵部队有5个旅，其中最为著名的是202旅，全旅由3个伞兵营、1个侦察、工兵、通信和反坦克连组成。虽然是战备等级最高的，但在平时不担负战备任务。如果发动战争，他们首先出动。5个旅中的2个旅满编制或者超编制，另外3个，1个保持半数编制人员在位，另外2个只保留军中骨干。伞兵部队的装备比刚建起来的时候要好了很多，有以色列自制的，也有从阿拉伯国家缴获的苏制武器和从欧美买的。
轻武器多是自制的，降落伞是买的美国的。经典战例西奈战争，埃及独立后一直想要收回苏伊士运河，英法哪会轻易的让出去？埃及一直是伊斯兰国家的中坚力量，找埃及麻烦能不带上以色列？就这样，以色列作为英法的尖刀开始了行动，秘密进入西奈半岛的伞兵部队开始对埃及的侦察和军事袭击，期间多次得手。埃及人也曾设下圈套，请军入瓮，但都没得逞。人有失手，马有失蹄，常在河边走，哪有不湿鞋？潘金莲与西门庆总有中招的一天。在伞兵突袭埃及军队的一个旅级指挥所的时候，就被埃及军队逮住了。小队指挥官受重伤，多人阵亡。之后还有202旅在其他部队的掩护下，准备去袭击在叙利亚境内对以色列渔船很大威胁的炮兵基地。在行动中，202旅指挥官伊扎克本·米拉切姆中弹身亡，这让以色列总参谋部决定暂时停止伞兵部队行动。一是让伏击成功的埃及军队放松警惕，二是让疲劳的伞兵部队暂时休息。经过一段时间的休息后，英法以三国以埃及宣布将苏伊士运河收回国有和禁止以色列船只通过运河为借口，发动苏伊士运河战争。这是以色列伞兵部队建立后参加的首次大规模战争。他们的计划是夺取西奈半岛的重要隘口米特拉隘口，阻断隘口东边埃及军队后退的路，再让主力分4路快速进军，争取1周内拿下西奈半岛。1956年10月29号，202旅890营全部士兵在营长的带领下，由法国空军空投到距离米特拉东面4000米处，但是被拥有绝对优势的埃及军队包围，陷入苦战。在890营空降的时候，202旅其他军队经过长距离奔袭和战斗，在28小时后赶到了米特拉，支援890。指挥官沙龙命令全面进攻，攻击米特拉山口。期间，以色列空军还打到了自己人。面对地形兵力占优的埃及军队，202旅已经没有任何战术了，只有拼死拿下制高点才能赢得胜利。在38名伞兵战死和100多名战士受伤的代价下，202旅在6时35分拿下了米特拉隘口，拿下这个至关重要的战略点。在短暂休整之后，有一个营的伞兵再次登上运输机，空降到西奈半岛东南方向的图尔空军基地。限于窘迫的空投能力，其他的伞兵只能在地上行军。在经过长时间行军和战斗后，和先头部队会合，攻击西奈半岛最南端的沙姆沙伊赫。在11月3号到这里的第10步兵旅和202旅一起完成对残余埃及军队的合围，西奈战役到此结束。几天便结束了，原因有很多，最重要的一条是以色列的军队对于埃及的军队来说就是降维打击。埃及除了海军稍微能看一点，其他都属于没眼看。那么大家对这件事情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留言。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想了解更多记得点个关注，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